定袂代表以免发生危险。以前日台又咧查的情况，尽量唔好接近月台边，以免发生危险。第一月台即将有列车通过，敬请不要靠近月台边，以免发生危险。第二月台地铁柜台将有列车要通过，并且唔通挂定柜台边，以免发生危险。天意月台有咧查的情况，并且唔通列敬请不要靠近月台边，以免发生危险。第一柜台将有列车要通过，并且唔通挂定柜台边，以免发生危险。第二月台有咧查的情况。
发生危险。第一关台有列车要通过，请唔通赶紧关大灯啊，以免发生危险。请莫把减免退边，以免发生危险。第一月台即将有列车通过，敬请不要靠近月台边，以免发生危险。第一关台有列车要通过，请唔通赶紧关大灯啊，以免发生危险。第一月台将会有列车通过，请莫把减免退边，以免发生危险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may I have your attention please? 14:23 minutes. Mountain Line. Passengers to Changzhou 175. Chang 141. Side. 将会有列车通过，请莫把减免退边，以免发生危险。
将有列车通过，敬请不要靠近月台边，以免发生危险。即将有列车通过，敬请不要靠近月台边，以免发生危险。地址月台有列车要通过，请勿通倚近月台边仔，以免发生危险。月台将会有列车通过，上车，各位旅客您好。以免发生危险。第一月台将会有列车通过，请莫霸行月台边，以免发生危险。第一月台即将有列车通过，敬请不要靠近月台边。台将会有列车通过，请莫霸行月台。
好。